用把凯越的车架给骑断，我奖励100万。网上有很多质疑我们车架的这种声音，出现了一些用户不约而同的断在同一个位置。我今天要做一个小实验，我告诉你它哪种情况下会断，断的都是这个位置。我在这个地方贴上了应力传感器。一会儿我们会在各种状态下去飞跃，我们去看它这个地方的应力变化是怎么样。我们现在螺栓都是按出厂标准来打的扭力，然后我们去飞，飞完以后看一下我们这个地方是什么应力，然后我们会把这个螺丝松了以后飞，看一下区别是什么，然后大家就知道车架为什么会断，为什么不会断了。今天呢，我们同样还用了一个本田的车来做对比，本田是我们的标杆嘛，就所有同行的标杆。我们来看结果。好，我们准备开始。会备一个这个包，这个包里面呢就是有我们采应力的设备。这个是600多，最大863。然后我们再把那个前悬挂的螺丝松掉，但是不取，再测一组。OK。再松螺丝。1600大了1倍，对不对？现在虽然是1600，但是绝大部分的剪切力都已经到螺栓上面去了。它要么会把下前挂的螺栓给剪断，要么就会把发动机给崩烂。因为螺丝松了以后，前悬挂和发动机的摩擦力已经降为0啊。这个时候它起不到任何作用了，全是靠螺丝的剪切力在支撑，而螺丝的剪切力是不足以扛住这个力的。好，然后我们现在呢把螺栓全部取了以后再跳，给大家看一下。前悬挂的螺丝全部取掉了，然后我静态的站在车上，人站在车上，就这样抖2下，给车子施加一个下压力。1900啊，对。刚才我们没有松螺丝的时候，我们这么大的飞跃是最大800，对不对？然后我们把螺丝松了以后去飞1600，对不对？对。然后现在把螺丝全部取掉以后，我人只是站在车上，轻轻的抖了一下，就到了1900，一目了然就知道这个悬挂承担了什么样的功能，然后它的重要性。它一定是螺丝松了以后才会断的。螺丝为什么会松？等一下我给大家解释。现在我是没有螺栓的状态下，我开始飞。为什么要用飞呢？因为飞的速度会快一点，要不然我骑这个车骑个几千公里，这个是没办法记录的。就是这种情况下，只要骑几千公里，3000公里左右就会断。光纤为什么看见？现在能不能明显看到车架已经变形了？肉眼能不能看得出来？我再跳几次。硬面片已经全部出问题了，已经到2万了。应力片的极限是只能测到2万。刚才我们这种测法呢是已经测到了2万，不代表它只有2万，因为这个时候应力片已经爆了。看一下这个车架已经变形成什么样子了。刚才我们把这个松了以后，我们可能大概跳了6、7次，6、7次这里车架就已经严重变形，这个螺栓就已经错位了，可能有10毫米左右。我们这样跳它是变形而不是断。为什么在路上跑同样没这个螺丝的时候它是断而不是变形？这个和材料的特性是有关的。当我们的材料超过它的屈服极限以后，材料会先变形，变形再到一定极限以后它才会断。但是为什么我们在路上跑的时候它不变形呢？我们在路上跑，它每次都是微变形。微变形虽然冲击是比较小，但是它的次数和频率极高。
也就是说我3000公里可能我已经产生了几十万次。当我们的材料达到一定的疲劳强度以后呢，它就会撕裂。现在呢，我们用本田的500X来做个对比，同样它也是在这个位置贴了印泥片，会按照刚才一样的这个实验条件来进行实验。还更远一点。这个减震怎么飞这么远啊？这么远，人都弹飞了。你可以看到我的包都已经618，对的。 618。嗯，对。 OK， 我们是800是吧800。因为我们的车呢，减震性能不一样，我们那个车能飞得更远，这个车呢，不能飞更远，飞更远人会受不了，所以呢，落地的那个冲击力要稍微小一点。我们再把前螺栓松到没有扭力的情况下，再飞一下。 1100。 1100。啊，对。 OK， 好，我们打。遇到情况头1。 OK 了，对。相当明显。 相当明显，对不对？我只跳了3次，这个结果也是一样的，也是直接把那个印泥片直接拉爆了。刚才我们用本田是跳了3次，明显的是已经脱开很远了。当然，这个不能说明本田不如我们好啊，不能这样定义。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减震首先没有我们的减震行程长，再加上我们这个地方用的是巨型管。 同等材料、同等横截面的情况下，巨型管抗向上的冲击力要好一些。圆管呢，抗左右的力和抗向上的力都是一样的。当然，这个和车架的结构有关。车架它是双梁的，它抗左右的力呢就会获得补强。不是污蔑我们本田大哥哈，确实它就是标杆，然后做一个对比，大家更容易看到这个事情的结果和真相。今天的实验就做到这。 我还要讲一下螺栓为什么会松，为什么不会松啊？我们到我们车旁边去说。首先，第一，凯越出厂的500X螺栓的扭力一定是一致的。我们每一台车上线的时候，我们发动机所有的螺栓是用扭力扳手拧紧。大家知道，扭力扳手就是我人工拧紧的，虽然这样效率会低一点，但是它能保证螺栓的一致性，螺栓扭力的一致性。然后。 我们每天都有一个巡检，去检查这个扭力，同时去检查扭力扳手。我能保证我们每出厂的每一台车都是在60牛正负2牛。其他的车其实我们也测过，同一个位置的螺栓的扭力，有40几牛的，有50几牛的，这个是我们测了2台车，对不对？然后螺丝为什么会松呢？改装的保险杠它是不能保证这个面和我们安装的这个面是绝对平行的，包括外面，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我看到有的改装保险杠真的很离谱啊，棒子都在这个位置，然后螺栓要从棒子里穿过去，连工具都去不了，就工具都是歪着在扭，扭力扳手就不用说了。第3点，改装保险杠的时候，师傅真的帮你打扭力了吗？它的扭力打的标准吗？第5点，很多改装保险杠是这里垫在这个中间，然后用原装的螺栓，那么螺栓和发动机的咬合长度就会变少，那肯定是咬合力就会降低。第6，很多保险杠是装在外面的。 是一个铁片片，铁片片一打上去，铁片片直接就变形了，这种对不对？买回来很多保险杠本来是不贴合的，打完以后贴合了，对不对？再往里面扭呢，就塌下去了。这个呢，其实是即使你打到了标准的扭力，其实这个扭力也是假的。第6，我们原装的保险杠，因为我们是3点受力，我们的平行度都是管控的，所以我们的原装的保险杠在摔车的时候扭力几乎不发生变化，但是改装的保险杠。 摔一次扭力就降低了5牛，而且这是我们拍到的。我们做了很多实验，有一次降了10几牛的，对不对？摔一次扭力就变成45牛了。这说明什么呢？只要你的螺栓不松动，只要你不去改这个螺栓，只要你不去加装不合理的保险杠，我很肯定的说，谁能把凯越的车架给骑断，我奖励100万。你与其在网上哔哩来挣100万啊，这100万很好挣，也就2、3个人连续飞个2个月。 这个我们可以找第3方，也可以公证机构，也可以，所有的费用我承担。然后呢，您只需要做一个事儿，把人喊过来，然后您在市场上随机买一台车，
好，谁能把车架飞断，我奖励100万。当我们计算下来，像刚才的这种飞跃，15万次之内是不会断的。15万次这种飞跃是没有一个人能用到这种强度。我们刚才落地，这里是应力是多少？80兆帕。然后我们在那个耐久实验台架上做的这个弓，这个地方采集出来的应力是多少？100多兆帕。也就是说，每一次冲击都远远大于我刚才的飞跃对车架带来的强度。我们就这样子冲击了15万次没有断，我们实验做了15万次，而且是 N 个15万次哈。当然我们车子在设计的时候也做过，只是那个时候我们没有想到要去拍个照、录个像。然后这次呢，我们是专门补了一个15万次一镜到底的镜头，我们可以给一个连接，感兴趣的可以看15万次，完全看完，看你能不能找到就是哪里有作弊的那个嫌疑哈。OK，就是这样。